一起来看精彩短剧《陆总夫人她不回头了》。故事解说：姜婉和陆战在一起整整8年，原本再过7天，两人就要一同前往马尔代夫，开启期待已久的旅行结婚。8年的爱恋眼看就要圆满落幕。为了给陆战准备一个惊喜，提前结束出差的姜婉没有告知任何人自己返程的消息，满心欢喜的想着突然出现在陆战面前，看看他惊喜的模样。可当姜婉回到家中，映入眼帘的画面彻底打碎了他所有的期待。家里一片狼藉，散落着面粉。陆战正贴心地陪着自己的助理沈西梦吃面，动作温柔细致，和姜婉认知里的陆战截然不同。沈西梦娇嗔的让陆战动作轻点，抱怨他力气太大，面粉全都溅到了自己身上。看着眼前的一幕，姜婉的心里满是酸涩。她在心里默默感慨，8年的朝夕相伴，终究还是抵不过突如其来的新鲜感。姜婉本身是极其爱吃面的北方人，可为了迁就偏爱米饭的南方男友陆战，整整8年时间，她日复一日陪着陆战吃米饭，从来没有让陆战迁就过自己一次口味。可如今，陆战不仅天天陪着小助理沈西梦吃面，甚至还特意学着亲手为沈西梦做手擀面。一旁的友人看着此情此景，忍不住开口点破陆战的偏心，直言姜婉为他付出良多，却从未得到过他半点迁就。若是让姜婉知晓这件事，他必定会麻烦缠身。但陆战对此毫不在意，语气带着十足的笃定和轻视。他觉得姜婉性子温顺，8年以来事事顺着自己，从来没有过半分脾气。就算生气，也只是闹2天小性子，终究会自己妥协，根本不会给自己带来任何麻烦。陆战这番轻飘飘的话，彻底寒透了姜婉的心。此刻的姜婉在心中默默下定决心，这段将就了8年的感情，她再也不想要了。随后，姜婉拨通了航空公司的客服电话，冷静地向工作人员确认取消自己前往马尔代夫的结婚旅行机票。在得到工作人员确认仅取消本人机票的答复后，果断敲定了退票事宜。处理完机票的事情后，姜婉转身回到家中，看着餐桌上的面，平静地向陆战发问，询问他今天为何只准备了面，没有做往常的晚饭。姜婉的脑海中闪过8年的点滴过往。刚和陆战在一起时，陆战身高1.8米，体重却只有105斤，是他日复一日精心做饭喂养，一点点将陆战养到了145斤。曾经的陆战直言，遇见他是自己3生有幸，可如今早已物是人非。陆战没有察觉姜婉的异常，只是随口告知厨房还为他留了一碗面。姜婉语气淡漠地表示自己不吃面，这是陆战一直都知道的事情。他顺势提起今天是自己的生日，在一起的8年里，前7年的生日，陆战都会精心为他准备礼物，推掉所有工作和琐事，全天陪伴在他身边。可今年，陆战彻底忘记了他的生日。陆战得知今天是姜婉的生日，略显慌乱，当即提出要带她出门吃饭庆祝。姜婉没有答应，只是卑微地提出了一个积攒了8年的请求，不求盛大的庆祝，只希望陆战能陪自己吃一碗面。面对这个简单的要求，陆战却果断拒绝，态度十分强硬地表示自己不能陪他吃面，一口都不行，甚至直言自己一看到面就想吐。姜婉看着冷漠的陆战，彻底看透了这段失衡的感情。他告诉陆战，自己只是想看看他会不会为自己破例一次。陆战满心不解，疑惑姜婉为何突然这般执拗。从前的他从来不会逼迫自己做任何事。姜婉平静地回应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随后，姜婉坦然道出了藏在心底8年的委屈。他是北方人吃面，陆战是南方人爱米饭。8年以来，他一直主动迁就陆战的口味，常年吃着自己不喜欢的米饭，从未强迫陆战迁就自己分毫。可陆战却觉得姜婉在无理取闹。他认为爱从来不是互相逼迫，自己从未阻止过姜婉吃面。两人各自喜好无需强求一致，更不能以此判定爱意深浅。陆战急切地辩解，自己若是不爱，绝不会和姜婉相守8年，更不会和他定下婚约。可这番苍白的解释，在8年的委屈面前不堪一击。姜婉自嘲地表示，所有的迁就和付出，不过是自己一厢情愿，自作多情罢了。陆战不愿在生日这天和姜婉争吵，主动示弱，表示可以后续为他补过一个生日，让他先冷静下来。随后，陆战拨通朋友的电话，语气随意地诉说着自己的烦恼，称自己白天陪沈西梦吃了2大碗面，实在没有胃口再吃。面对闹脾气的姜婉，他没有丝毫耐心，还让朋友的妻子帮忙开导安慰姜婉。朋友闻言十分无奈，提醒陆战当初是他自己说姜婉最好哄，如今却连一点小事都不愿迁就。陆战直言自己没有精力哄姜婉，晚上还答应了沈西梦要陪他打游戏。此刻的姜婉内心满是疲惫，寒窗苦读16年，在外打拼8年，为了这段感情倾尽所有，如今只剩满心荒凉。他忽然无比想念家乡和故土，想念没有委屈和将就的生活。就在这时，
沈西梦突然出现在家中，借口文件落在了陆战的包里前来登门。沈西梦看到气氛不对，连忙开口解释，试图打消江晚的疑虑，言语间处处示弱，将所有过错揽在自己身上。江晚全程没有理会沈西梦的辩解，目光紧紧锁定在她的脚上。沈西梦脚上穿着的鞋子是3年前江晚生日时闺蜜夏宁送她的奢侈品牌鞋子，是她人生中第一双高端品牌鞋子，此刻却穿在了别的女人脚上。江晚当即开口质问沈西梦，直言偷窃他人财物是不对的行为。沈西梦立刻装作无辜，辩解其中存在误会。一旁的陆战见状，立刻出声维护沈西梦，甚至强硬地要求江晚给沈西梦道歉。看着眼前颠倒黑白的陆战，江晚内心彻底冰凉。8年以来，他对陆战百般包容，毫无脾气，两人从未红脸争吵。可如今，陆战却为了一个相识仅半年的助理，对自己疾言厉色，陌生的让他完全认不出。沈西梦继续故作懂事，主动道歉，称自己没有把握好边界，让江晚吃醋误会，以后会多加注意。可这番假意退让，并没有平息江晚的失望。江晚直视着陆战，一语道破真相。他从来不是不爱吃面，只是从来没有想过为自己破例，只是不愿意和自己一起吃面而已。陆战依旧没有意识到自己的问题，辩解自己只是不想辜负沈西梦的好意。江晚彻底心寒，8年的陪伴和迁就，终究抵不过外人的一点好意。他自嘲地反问陆战，执意偏袒外人，苛待相伴8年的自己，真的有意义吗？陆战被问得恼羞成怒，指责江晚小题大做，无理取闹，仅仅因为一碗面就胡乱吃醋发脾气。江晚看着执迷不悟的陆战，说出了压在心底的委屈，是自己8年的无限包容和迁就，让他肆无忌惮，肆意践踏自己的尊严。陆战依旧偏袒沈西梦，解释鞋子是自己奖励给表现优秀的沈西梦，笃定沈西梦不会私自拿别人的东西，坚称是江晚看错了。沈西梦继续扮演弱者，主动表示会脱下鞋子，再次向江晚道歉。看着假意示弱的两人，江晚道出了另一个心酸的真相。8年感情里，陆战从未主动送过他任何礼物，只会给他一张存折让他随意花销。从前他还会埋怨陆战不懂浪漫，陆战总以自己是直男，不会挑选女生喜欢的礼物为由搪塞。直到此刻他才明白，陆战不是不会挑选礼物，只是从来不想为自己花心思。陆战见状，不耐烦地让江晚不要无理取闹，让沈西梦把鞋子穿上。江晚冷静地告知两人，这款高端鞋子的内侧都有专属唯一编码，自己这双鞋的编码是4个8，根本不可能是同款。真相败露后，沈西梦才终于承认，是前几日陆战醉酒，自己送他回家时不小心穿错了鞋子，连忙向江晚致歉。江晚态度坚决地表示，道歉毫无意义，被别人穿过的鞋子他不会再要，要求沈西梦按原价9万8赔偿。陆战立刻出声阻拦，觉得江晚过于苛刻，不过是一双鞋子，没必要为难小姑娘。沈西梦却趁机开口，想要向江晚解释他和陆战的关系，称很多事情江晚并不了解全貌。江晚冷漠地拒绝了他的解释，沈西梦却自顾自说了起来。他告诉江晚，陆战并非不爱吃面，和自己相处的过程中，手工牛腩面、兰州拉面、沙县小吃、泡面、火鸡面、拌面等各类面食，陆战全都吃过，从未有过抵触。他直言感情就和吃面一样，新鲜的事物总能让人产生欲望，暗指自己就是让陆战心生新鲜感的存在。面对沈西梦的挑衅，江晚淡然反问他想表达的意思。沈西梦毫不掩饰地炫耀，如今的自己就是陆战眼里新鲜的，让他欲罢不能的存在，还让江晚好好思索陆战不愿和他吃面的真正原因。不仅如此，沈西梦还主动告知江晚，当天下午他就要和陆战前往港城出差3天。这次出差本无需陆战亲自前往，只是因为自己从未去过港城，陆战便特意抽空带他前往，还要陪他观赏维多利亚港的烟花。听完这番挑衅的话语，江晚彻底释然，他冷冷地让沈西梦好好享用这个别人眼中的好男人。沈西梦见状更是肆无忌惮，坦言鞋子是自己故意穿错的，直言江晚拥有8年的一切，包括身边的男人、家里的物品，自己都可以随意享用，甚至嘲讽江晚家里的床不如陆战给自己买的100万床垫柔软舒适。这般无耻的言论让江晚怒斥其下作。一旁的陆战全程没有半句指责沈西梦的话语，反而再次怪罪江晚无理取闹，逼迫江晚向沈西梦道歉。这一刻，江晚彻底斩断了对陆战所有的念想，直言陆战再也没有资格让自己低头认错。沈西梦见状假意劝解，装作贴心的提醒陆战，江晚大概率是担心3天的出差耽误5天后的马尔代夫旅行结婚，所以才闹脾气，还故作懂事的保证自己会在旅行前回来，绝对不会耽误两人的婚事。陆战对此深信不疑，笃定江晚只是闹脾气，
根本离不开自己。可陆战不知道的是，19号的马尔代夫旅行结婚，江晚早已在1周前退掉了自己的机票，他早已不打算参与这场仅剩名义的婚礼。心死的江晚彻底放下8年执念，决意告别这段满是委屈的感情，回归属于自己的故土，开启全新的生活。另一边，准备出发前往港城的陆战迟迟联系不上江晚，他的手机始终无法接通江晚的号码，听筒里不断传来关机的提示音。陆战的内心第一次生出慌乱，他想起过往8年，江晚从来不会关机，哪怕是自己凌晨随口说一句饿了，江晚都会第一时间回复，就算身处会议，也会抽空为他点好外卖，细心叮嘱他不要空腹饮酒。可如今，江晚不仅删除了他的联系方式，还彻底关闭了手机，断了所有联系。沈西梦假意温柔地劝解陆战，提议放弃出差，让他回去安抚江晚，不想因为自己影响2人的感情。可这番说辞并没有让陆战醒悟，他十分自信地告诉沈西梦，自己太了解江晚的脾气了。8年的陪伴，江晚早已习惯迁就自己，如今删除联系方式，关机，不过是想让自己主动低头。等自己出差回去，江晚一定会主动加回自己，和好如初。尽管听筒里依旧是关机的提示音，陆战还是执意带着沈西梦前往港城出差。路上，沈西梦不断试探陆战的心意，故作委屈地表示自己永远无法像江晚一样光明正大地陪在他身边，无法和他奔赴婚礼，奔赴马尔代夫，自己的喜欢只能小心翼翼，藏于暗处。随后，沈西梦鼓起勇气，请求陆战落地港城后，陪自己去看维多利亚港的烟花。陆战想起曾经的承诺，原本这场烟花，这片海景是他许诺给江晚的结婚旅行礼物。他曾答应江晚带他看最美的大海，看绚烂的烟花，看她穿着白裙子在海边拍照的模样。可如今，身边相伴的人却换成了沈西梦。沈西梦让陆战为自己拍照，看着镜头里独自好看的自己，满心失落，感慨自己见不得光。他直白地诉说着自己的心意，明知陆战已有婚约，却还是忍不住深陷其中，贪恋他的温柔，贪心想要成为他心里最特别的存在。陆战让他不要胡思乱想，勒令他删掉多余的情绪动态。港城的出差途中，陆战反复想起江晚生日那天的场景，想起江晚卑微的请求，8年相伴，他陪自己吃了8年不爱吃的米饭，只求自己陪他吃一碗面，自己却狠心拒绝，直言见了面就恶心。这一刻，过往被他忽略的细节纷纷涌上心头，他终于察觉到了心底的悔意。出差间隙，陆战依旧反复拨打江晚的电话，可始终无法接通。他满心烦躁，忍不住抱怨江晚闹脾气没完没了，心底依旧固执地认为江晚是仗着8年的陪伴，想要拿捏自己的情绪。沈西梦继续温柔陪伴，安抚陆战的情绪，还撒娇让陆战陪自己去吃当地口碑极好的面馆。吃面的瞬间，陆战再次想起江晚的那句质问：8年的迁就换不来一次破例，心底的愧疚和悔恨愈发浓烈。匆匆结束港城的出差后，陆战立刻返程，满心以为回家就能看到低头服软的江晚。可回到家中，屋内冷清寂静，再也没有那个永远等候他、为他热饭暖汤的身影。而此时的江晚早已回到了久违的老家，父母见到归来的他满心欢喜，十分心疼。母亲更是早早为他揉面擀面，做了他最爱吃的手擀面。回到家的江晚彻底卸下了8年的疲惫和委屈。在外打拼多年，他一直以为自己早已习惯了异乡的漂泊，直到此刻才明白，自己始终眷恋故土，眷恋家人。看着热气腾腾的手擀面，江晚瞬间红了眼眶。8年里，他日复一日为陆战做饭，打理生活，精心养护他的肠胃，却从来没有好好吃过一顿自己爱吃的面。只因陆战不喜欢面食，看到面条就会皱眉，他便硬生生委屈了自己8年。从前他以为爱就是相互迁就，所以他一味付出，一味退让，到头来只是感动了自己，委屈了自己所有的喜好。母亲看着落泪的江晚，连忙询问缘由，贴心告知这面粉是自家地里种植，亲手打磨的，没有外面面粉的杂质，是他从小吃到大的味道。家人的温柔和偏爱瞬间治愈了江晚8年的委屈，他依偎在家人身边，尽情释放着积攒多年的情绪。另一边，迟迟等不到江晚消息的陆战主动联系朋友询问江晚的下落。朋友得知陆战至今没有哄好江晚，又气又无奈，直言早就提醒过他不要肆意消耗江晚的真心。江晚8年付出毫无保留，他却一次次肆意践踏，如今终于把人彻底推开。可即便到了此刻，陆战依旧不肯相信，温柔了8年的江晚会真的狠心离开自己。返程后的陆战依旧被工作和沈西梦牵绊，沈西梦故作柔弱，谎称自己脚崴受伤，博取陆战的心疼和照顾，还不断试探陆战的心意。担心江晚回来后，
自己就会被抛弃。他不甘心就此退场，满心贪念想要取代姜婉的位置。沈西梦主动提及即将到来的马尔代夫旅行结婚，哭诉自己无法忍受7天见不到陆战，大胆提出想要偷偷跟随前往，自己自费订酒店，低调隐藏，绝不打扰两人，只求能离陆战近一点。为了说服陆战，沈西梦告知他自己早已提前办好签证，随时可以出发。被新鲜感冲昏头脑的陆战，最终还是默许了沈西梦的请求，打算带着他偷偷前往马尔代夫，藏在暗处不让姜婉发现，还笃定等到了机场，姜婉一定会如约出现，这场婚礼和旅行终究会如期进行。可回到冷清的家中，过往的点滴回忆不断侵袭陆战的思绪。从前每次出差归来，无论多晚，姜婉都会为他温好热粥热汤，客厅永远亮着一盏暖黄的灯，等候他归家。如今人去屋空，惨白的灯光照亮冰冷的房间，也照出了他心底的慌乱和空洞。陆战四处打听姜婉的下落，找到姜婉的好友夏宁，焦急询问姜婉的去向。夏宁见到陆战，满心愤怒，毫不留情地斥责他，痛骂他糟蹋姜婉8年真心，和沈西梦纠缠不清，辜负了满心满眼都是他的女孩。夏宁明确告知陆战，姜婉好不容易彻底放下他，让他不要再纠缠打扰。即便被当众斥责，陆战依旧没有彻底醒悟，只是因为觉得姜婉在闹别扭耍脾气。他想起从前，只要自己说一句饿了，无论深夜几点，姜婉都会立刻起身做饭，想尽办法照顾他的口味，迁就他的习惯。他试着像从前一样，等待着姜婉的主动迁就，可换来的始终是杳无音信。陆战尝试自己做饭，却发现没有一道菜能做出姜婉的味道，无论是口感还是口味，都相差甚远。这一刻，他才真切意识到，8年以来是姜婉一直包容他的挑剔，抚平他的脾气，打理好他生活的一切。自己早已习惯了姜婉的付出和温柔，却从未珍惜过半分。马尔代夫旅行结婚的当天，陆战早早带着沈西梦抵达机场，满心笃定姜婉一定会如约赶来。他反复拨打姜婉的电话，听筒里始终是冰冷的关机提示音。迟迟等不到人的陆战，甚至让机场工作人员通过广播寻找姜婉，还提供身份证号想要查询姜婉的行程。可系统查询的结果彻底击碎了陆战所有的幻想。工作人员告知陆战，姜婉早在1周前就已经退掉了机票，这趟航班自始至终只有他一个人的机票。陆战瞬间彻底愣住。1周前正是姜婉生日，被他狠心拒绝吃面，彻底心寒的那一天。原来从那天起，姜婉就已经彻底放弃了这段8年的感情，放弃了这场期待已久的婚礼。所有的离开都早有铺垫，从来不是一时赌气。直到此刻，陆战才彻底幡然醒悟，他终于明白是自己的贪新厌旧，肆意妄为，一步步耗尽了姜婉8年的深情和迁就，是自己一次次无视他的委屈，践踏他的真心，把他的包容当成理所当然，最终亲手推开了最爱自己的人。陆战彻底崩溃，不顾沈西梦的阻拦，仓皇离开机场。他第一时间拨通母亲的电话，告知母亲姜婉退掉机票，彻底离开的消息，慌乱无助地恳求母亲帮忙联系姜婉，劝说他回头。母亲得知所有真相后，满心愤怒，狠狠斥责了陆战的所作所为。母亲细数着姜婉8年的付出，心疼这个温柔善良的姑娘。她告诉陆战，姜婉性子温柔，8年从未和她红脸争吵，若不是彻底寒心，失望透顶，绝对不会一声不吭，决绝离开。面对母亲的斥责，陆战终于意识到自己的过错，连连认错，承诺会彻底和沈西梦断绝关系，只求能挽回姜婉。随后，陆战带着沈西梦回到家中，母亲见到沈西梦，再也无法压制怒火，当众怒斥沈西梦的插足行为，直言他明知他人有婚约，依旧刻意靠近，破坏别人感情，毫无道德底线。面对沈西梦的假意辩解，母亲一一戳破他的伪装，细数他穿姜婉的鞋子，跟随出差，妄图插足婚礼的种种过分行径。母亲更是当众训斥陆战，字字句句都戳中他的愧疚之处。所有人都清楚记得，陆战身体孱弱，是姜婉8年如一日精心调理他的饮食，将他从瘦弱的105斤养到145斤。为了迁就他的口味，放弃自己爱吃的面食，陪他吃了8年米饭。可他却吝啬到不肯陪姜婉吃一碗生日面，却愿意为外人学做面食，遍尝各类面条。为了让两人彻底认清自己的错误，也为了替受尽委屈的姜婉出气，母亲让下人煮了上百碗面，勒令陆战和沈西梦全部吃完。他直言，既然两人都偏爱吃面，偏爱新鲜感带来的欢愉，那就一次性吃个够。沈西梦慌忙求饶，谎称自己胃不好无法多食，想要博取同情。母亲毫不留情地反问他，破坏别人感情，插足别人婚姻的时候，为何不曾顾及自己的身体？
同时点破沈西梦此前对江婉说出的所有伤人话语，揭穿他看似温柔懂事，实则字字诛心、刻意挑衅的真面目。直到此刻，陆战才彻底知晓，沈西梦此前背着自己对江婉说了无数刻薄嘲讽的话语，一步步刺激、伤害着满心委屈的江婉。他终于明白，江婉口中失衡的爱，从来都不是矫情，而是8年日积月累的委屈和失望。可所有的醒悟都为时已晚，被耗尽真心的江婉早已潇洒转身，彻底远离了这段满是遗憾的感情，再也不会回头。